新闻、股市、产业趋势，掌握理财脉动，大家一起发发发！欢迎收听《财经一路发》。九八新闻台 FM 九八点一，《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哦，很多这个投资界啊，奇人辈出了哈。我们在市场上面哈，很多朋友其实呢都默默在耕耘哦。虽然说我们当然在媒体上有常曝光，不代表我们是最厉害的，也不代表说我们有多行多行。事实上在这个市场上面，我觉得高手大部分都是隐姓埋名的。我们今天呢请到了一个高手中的高手，远流出版帮他出了一本书，叫做我为什么敢大胆买进暴跌股，而且要挑战获利300%。因为本书的作者他在今年3月的时候，美股大跌的时候他买进了很多他所看好的这个美国的股票，到现在目前获利呢大体上也都有 1.5 倍，甚至1倍以上，这样的一个获利已经很不错了。那照一般人来讲，可能赚个 5%10% 可能都要跑了，对不对？因为赚了这个 1.5 倍了还抱着，而且他认为未来几年他们的股票他手上买的这些标的有可能会获利到 300%、就很看好他这些标的。那为什么敢在今年3月那么恐慌的时候大买股票？讲实在的，那时候我也不敢了。我那时候每天都看到那些新闻都跟屁屁叉了，对不对？谁敢在那边大买股票？我认识很多市场的老手操盘人他们其实在那个地方也看得非常差这个很大户的也看得很差，说一年内不用看股票了，这种话都很多了但是呢在那个时候能敢当机立断这个大量买进股票抄底的人真的是厉害了。所以我们今天请到张明驊，也就是本书的作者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同时我们也有直播，听众朋友您上九八新闻台的 YouTube 直播也可以看到我们今天的直播画面。明驊你好。您好，主持人好。好，那这个书其实也蛮特殊的，其实我觉得您的文笔也很好，然后呢您的人生的经历也很丰富。我讲一下这个张先生的经历。张先有17年的时间任职在花旗银行中国区亚太客户主管跟美银的董事。好，那您的专长就是资本市场的运作跟投融资业务。好，这些其实都是您在这个长期金融界里面所从事的嘛，对不对？对，是我的工作。好，那更特殊的是您其实也蛮早就退休了，因为你已经财富自由了。所以你就离开这个法人圈，那壮游全世界。那这本书我们刚刚讲说张先在今年三月这个去买进美股的时候其实正好他人在乌克兰在基辅所以正好也因为疫情呢在乌克兰基辅住了6个月，对不对？对对对。要不要讲一下那段时间的生活？刚刚去的时候的话，乌克兰其实是全世界疫情最轻的地方。是，但是呢因为他们有40,000个乌克兰人从欧洲各国回到乌克兰工作以后，他们的疫情就开始爆发出来。那爆发出来了以后的话，他政府用的是一个几乎是一个休克疗法，就是说所有的人都封城，然后呢希望有病毒的人他因为他犯了病他就会到医院去嘛，这个就自动会浮现出来。对，那封城就是一个非常特殊的经验，就是说你可以想象说在一个非常繁华的马路上面突然就一辆车也没有，一个人也没有，这样子那就变成一个非常非常特殊的一个经验。对，那你那时候是住旅馆？没有，我那时候住了一个公寓，因为我本来打算要去一年。打算去一年。对，但是我签证也是只有到4月份就到期，他必须要出境再入境，出境再入境。所以你还有出境所以他那时候的政策就是说呢，你等到封城结束完了以后，他会给你一个月的宽限期让你出境。所以不会造成出境上面的一些法律上面问题，因为封城是他决定的嘛，日期是他决定的。对，那您其实就是出个境然后再进去，还是说？我那时候没有办法出境，因为所有的国际航班都取消了，所以我就一直呆了半年在那里，所以才有时间写书。OK， 所以你这半年就是我看您书上写说，您一天看10个钟头的 CNBC 然后还这个就是把您这个对投资的想法把它写下来。我看有一个朋友帮您写序说，如果是他的话他就是猛 K Netflix 要不然就是去这个美酒美食但是你完全不一样，你是专心研究投资是吗？对，我这个朋友比较客气，他其实也是金融业的一个高级主管是。那基本上呢，因为那时候是一个非常特别的经验，就是我们其实在亚洲因为有时差嘛，所以我们没有办法说CNBC 一直看到完。对，那我那时候呢有办法从头看到完的时候，我是突然有一点点挖到一个宝藏，我觉得说这里面有很多以前
我没有去吸收到的知识，好好好，在这方面，所以刚开始只是在看电视，对，然后越去越看越有兴趣，而且呢，在3月23号他跌到谷底的那几天哦，对，他请的来宾啊，对，他已经不是一般的分析师的银行高管这些人，对，他请的都是那一些亿万富豪，对，履历辉煌的这些人出来讲，没错没错，他们自己就是已经有，就是我们看到的那些报章杂志里面的人物出来讲，对，所以你可以亲自看到这些人出来发表股市的评论的话，嗯，我觉得也是很难得的经验，因为现在平常也是看不到的。对，因为那段时间我也有在看 CNB， 但我没有一天看10个钟头了。哦，我看到他有请到达里奥啊，哦，那个 John Doerr 啊，这些很有名赫赫有名对冲基金啊，哦，或者说这种大基金几千亿美金操盘这种有这种经验的人，是是是，哦，那CNBC 的确是真的美国首屈一指的财经媒体了，哦，是的，因为我知道说联准会主席的办公室里面的电视，哦，他就是锁定 CNBC 在看啊，哦，而这个只要这个鲍尔在办公室里面他就是开的 CNBC， 所以他们很多资金来自里面，CNBC 的确有蛮多好的节目，啊，跟访问他们上市公司的老板，啊，或者是说访问一些很有名的专家，所以看他是的确可以很大的收获，只是说你看十个钟头你可以从中间获取什么呢？我想大家如果要做美股的话，除了对这些财经方面的了解以外，也要对美国的社会啊，还有说一般的这个情况要有所了解。那我想 CNBC 它不仅仅是一个财经的这个台而已，它还会讲说现在的疫情的情况啊，然后呢，甚至于纽约州长出来做简报的时候，他也会报一下。对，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全面性的一个媒体。那当然还是以财经为主。那时候我就是 CNN 跟 CNBC 两台跳着看。是是是，因为那个谁啊，那个纽约州长，他每次出来开记者会，哦，那就 CNN 就会全程转播嘛。对对对，我跟你一样，我就看这两台。对 CNBC 的话，他就会稍微跳一下进来，然后又跳出去这样子。他因为他还是以财经为主了。哦，对，那OK， 好，那在那一段时间里面，什么样的原因促使你认为说美股三月是当时是一个低点？因为那时候瞬间暴跌40%哦，实际上所有市场几乎都是 panic 嘛，就应该没有人很有信心的敢讲说这边就是低点，对不对？这边就是底部，对不对？对对。哦，那后面当然事后诸葛就认为说，哎，的确它就是一个绝对低点哦。那你那时候为什么敢做这样大胆的判断呢？你是用什么样的这个因素去判断？对，这是一个最关键的问题，就是说那时候呢，其实我每天在看这个股市，它 CNBC 有一句话说，现在跌1000点已经是新常态了。那时候熔断再熔断了，啊，四次熔断，对。然后那时候每天看的时候是觉得说，哎，好像有机会可以进去，那真的怎么样去判断这个机会呢？我自己去用那个电脑软体去抄了87年和00年和08年的那个下跌的情况，每一次暴跌的情况，我自己把那个价格都抄下来做比较。是，然后呢，我就发现，在00年和08年的时候呢，它都有所谓的产业因素。因为08年的时候呢，我那时候还在花旗银行上班嘛，对，所以我们知道说，美国的银行其实经历了一些什么样的事情。那其实这些暴跌，像08年这些暴跌呢，它其实很多原因的形成可能在05、06或者04就已经开始形成这些因素，在酝酿，因为它有很多的次贷的放款嘛。对对对，那等到爆出来的时候的话，其实也没有办法一下子就能够解决的那么好。对，那00年的这个 dotcom bubble 也是类似，它在光纤通讯啊，它在这个互联网上面呢，都有很多不良的一些投资。对，但是这一次其实并没有这些现象，而且在疫情之前的话，他们说美国的银行是 well capitalized， 就是说它的资本市值率是非常好的，对，失业率是有史以来最低的，经济成长也是非常好。对。对，那所以那时候我就再去看87年的情况，对，那发现说呢，好像应该是跟87年比较像，嗯，因为我查了所有的资料呢，学者专家他们在87年都找不到任何的产业因素，他们只是说这个跟第一次引进那个 program trading 就是程式交易有关，因为它就是卖了还会再卖，还会触发那个止损的那种在卖压，对。所以它跌得非常的厉害，新科技引进金融交易，对，那这次是病毒嘛，啊，所以就下跌的幅度
还有它的时间来看呢，就觉得是跟87年是比较像的。了解。但是即使是这样呢，我们也不能够断定说，哎，3月23号就是谷底。我想如果这样讲的话，那就是不实在的一个说法。那是大神啊。对对对。那但是我是在3月27号入场。哦 ,OK, 那也是差不多的时间。对，但是如果你注意看的话呢，3月27号很多股价已经翻一倍了，比3月23号已经翻一倍了。是。好，那时候呢其实买也是有很多风险啦。对。好。就是说当然它翻一倍是你是讲3月23号那时候的最低点算上来嘛， 对不对？所以其实没有人可以买到谷底啦。当然。那买到谷底也是很幸运或者很 lucky, 但买到最低点也不见得能报到现在了，是两回事了。是。好，那您比较了过去美股暴跌的这个历史经验，然后判断说这一次它其实没有产业因素，它完全就是一个疫情所引发的这个所谓的黑天鹅的因素。对，而且跌幅也差不多满足嘛，因为2008年的时候美股我记得它跌了差不多5个季度吧，5个季度大概也是跌了差不多4%左右嘛，跌了50%以上。对啊，4×5几乎50%嘛。那这一次也是差不多38%、40%。这一次跟87年比较像，一个月的时间30%几。对，一个月时间就干下来了。对对对 对, 对，所以说您就在那边大胆入场了，对不对？对，是因此。那您是一次买进吗？还是分批呢？还是怎么样？我买了2只股票，有一只邮轮股，邮轮股我是分了11次买，其实我从3月份买到5月份。哦 OK 哦，所以也不是一次买进。你敢买邮轮股，一定有你的原因，对不对？因为那时候邮轮跟赌场啊、饭店是最惨嘛，什么 Wynn 啊，然后那个皇家加勒比海啊，那个挪威邮轮，或者是说嘉年华，股价都是跌到不可思议的一个地步嘛。是，对。为什么会去挑这种最严重的？有去比较了不同的产业，然后呢，我发现呢，邮轮股呢，在疫情前，对，其实是一个表现非常好的一个公司。好，我们这边先休息一下哈。那个张先他是买进邮轮股，而且现在还抱着，对不对？对。好，那这个一定有他的出发点跟原因啊。我们这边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有邮轮股，针对发油糯米肌肤，另外买了一个赌场娱乐的清洁用品，就是讲的凯撒鱼的法国正统马赛皂。这个股票目前获利应该是120年的制造技术，那为什么也是全法国唯一拥有马赛皂博物馆？因为呢，凯撒鱼的它除了受疫情影响以外呢，它另外还有两个利多的因素可能当时候反而是被市场解释为利空，因为它有一个美国赌场业最大的诟病案，对，所以很多华尔街的评论有说呢，这个是非常高杠杆的一个比较有风险的一个诟病。那是因为我们在银行做融资做很久，我们一看它的财报，我们觉得说这个应该是没有问题的，是可以融到钱，可以，所以说不会倒闭。这个可以讲一下。你手机要不要关静音？因为刚刚那个 Line。对，有那个讯息的声音跑进来，先把它关静音。不好意思，关静音。那你准备什么时候再去壮游？现在大概出不去了。现在大概出不去吧。对。另外一个就是美国的那个线上的 betting， 线上的那个运动的赌场。哎，所以您跟 legalized 他，你都很喜欢买这个有关赌业的这个股票吗？那么也不是，因为我那时候这两只股票呢，我在之前是完全不认识的。OK， 都是我们看了 CNBC 以后，他有在讲，我们才知道在进行深入的研究。对。因为其实邮轮股跟赌也很有关系啊，因为这些邮轮股他们很大一个收入也是赌场的收入来源。哦，对，它的邮轮上面也有赌场。对，邮轮上面其实邮轮很大一个收入是赌场。对对，因为他那个赌，很多人在上了船之后，其实根本就是去为了赌。小孩老婆去观光去玩，我就在赌场里。但是邮轮股它有两个特色，它一个特色是它的毛利率比苹果电脑还要高，对，它非常厉害。其实这些股票长期以前股价都很高嘛。对对对。98新闻台 FM 98.1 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我们今天在现场访问到的来宾是张明华张先啊，这次远流出的新书《我为什么敢大胆买进暴跌股》哦，挑战获利300%。那刚刚谈到了。那个张先他投资了一个心法哈，以及他的经历哈，其实您很喜欢在全世界旅游，对不对？
对，去过不少地方。旅游最主要也是增广见闻嘛，对不对？对，也学习很多。对，好，那这一次的投资其实是在基普，好，在基普做的决定。对，好，那您刚谈到，其实您在三月的时候就分批买进游轮股，是。那现在还抱着。好，那当时为什么敢去碰？大家认为是可能会倒掉的行业，因为那时候所有游轮。有群聚感染的问题嘛，是，我们刚刚讲说几大游轮公司像挪威游轮啊、哦、他们都有这个整船感染，然后呢船也进不了港，被抛弃在这个港外这样的情况，大家都觉得这些游轮公司完蛋了，将来恐怕要倒几家了，是是是、哦、你敢在那个时候去买也是很厉害、啊、是。那主持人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啊，因为那时候呢我们在投资的时候呢要确认的一件事情就是它不会倒闭，其实这是我那时候的整个研究的一个重点。那我那时候呢就是看它的财报，然后呢就发现它在疫情之前其实它的获利率也好，或者它的那个资本的这些结构也好，对，以我在做这个外资银行的经验看起来的话，我觉得他们是觉得可以融到钱，融资可以成功的，就不会被弃手就对了，他们一定 、那個、还是可以找到钱的。他的获利率其实毛利率比苹果还要高，净利率比 Nike 还要高。对，然后呢他的那个我们叫 debt over EBITDA， 就是说一个现金的杠杆比例呢，也都是我们 一看就知道说这个在美国资本市场里面他一定可以融到资。对，那其实从三月份到即使到今天呢他都没有复航，对，都还是停，船都停在港里面。对，所以它最重要的就是它要能够有一个资本市场的一个支持。那我说那时候是从这个角度去判断它是不会倒闭的。好，比如说 RCL 啊，就是Royal Caribbean Group 啊、哦，皇家加勒比海，这、就是全世界三大游轮公司之一啊、哦。它最新股价收在 71.42 嘛哈、哦。它在今年一月的时候，它的股价是每股$135哦。它最低的时候 跌到不到20块哦，19.25，对，好惨啊！你看那个线图，它就是一个断崖式的往下掉哈，135跌到19块，好、哦，它短短差不多两个月的时间哈、哦，然后呢，现在目前慢慢回来回到71块，它其实离它最高今年的年初的高点135，它其实还有很大一段距离哦。对，但是它离这个19块、20块，它已经上来好几倍了，是。他呢就是说呢因为我研究我买的股票是挪威邮轮嘛哈、哦、如果以挪威邮轮他的下跌的情况跟主持人讲的也是一样的啊、哦、三家差不多了，差不多，对对。那挪威邮轮呢，他如果是不要去看价格的话，我们那时候是看他的估值，他的估值在疫情前是$127亿，那现在可能大概在一半左右吧啊、哦、但是呢他没有办法一下子就回到之前，对、哦、他的股价没有办法回一次，为什么？因为呢他做了3次的现金增资， OK， 所以他的基本上股价已经被稀释掉了，增发新股了，对、如果以3月27号那时候我买的时候的话呢，那我的的确确是有挑战 300% 的这种心态，但是现在看起来呢可能他只会涨到 150% 或者 200%、我的看法，因为他有太多的这个现金增资，而且他还有很多的可转换公司在，就是他把股本膨胀了嘛，对，膨胀的非常厉害，为了这个救亡图存就对了，是是是但是如果对于非常长期的投资人的话，他也可以预计呢他可能公司慢慢获利以后，他会把他的在外流通股数会慢慢买回来嘛、对对，库藏股啊，对，这样他才对得起、这个、back, 对, 对得起老股东嘛，要不然他原始股东怎么办？那因为他现在没办法、啊、对，他现在还，他们现在船都停着也不能出去啊，对，现在根本没有收入，对，其实游轮股啊最主要的收入来源之一是赌场，嗯、哦、那为什么你知道？因为比如说大家有去坐过那个立新游轮啊，那立新游轮有一种游程啊是到公海上，他根本连港都不靠的，那你想说，哎，那这个连港都不靠上船干嘛？上船就是要赌啊，因为到公海就可以开赌啦。对，很欣赏风景啊。一离开基隆港到公海开赌，然后赌场就开了，对不对？然后呢，这个赌客就蜂拥进去了。好，所以他们这个收入很多来源是这个赌业。那另外您也买进那个 Caesars， 对不对？是是是。凯撒这个 Caesars， 我们都知道拉斯维加斯一个很大的Caesars Palace。对，我年轻的时候，那时候在美国那时候就拉斯维加斯两大最有名的赌场就是 Caesars Palace 跟 Mirage， 是是是，两家就是在旁边、哦、Mirage 就是 Caesars Palace 旁边新开一家，对，哇，那个火山砰，前面一个大水池，那 Caesars 就是最大的，那时候是最大。你有买这个集团的股票？
其实我买的公司是 Eldorado， 就是厄德瓦多。哦、然后呢，它和凯撒合并，然后呢，它和凯撒 合并呢，就成为美国赌场业的一个有史以来最大的合并案。是。那就像那个主持人您讲的，那个凯撒它是美国最大的赌场。对。但是厄德瓦多呢，它却是美国赌场经营的好手，他的那个经营是在过去这几年，他的那个股价涨了非常的多。然后呢，他在2018年6月份呢宣布跟 Caesars 合并的时候的话呢，他股价也是一直涨一直涨。所以等于是说呢， Caesars 因为他经营不善，他曾经倒闭过一次。然后呢，等于是有一个亿万富豪叫卡尔艾肯，他引进了 Eldorado 的经营团队让他来买。那卡尔艾肯他是个投资人嘛， 他当然也会获利非常大，很有名了，对对对，是一个华尔街大鳄级的，是是是，所以他促成了这一笔交易嘛。那等于是说用 Caesars 的名的声明再加上厄德瓦多的一个经营的能力，所以这个是当初最吸引人的一个地方。另外呢还有就是说呢，美国的线上的运动的赌注呢也已经是合法化，对，但是呢美国是每一州每一州都要通过法令的，州州的法令，对，所以现在呢其实只有20州左右是通过这个法令的。所以说这一块呢它以后的未来的增长就像互联网的股票一样，对，只是它是另外一种互联网的这个业务。对，线上 bidding 的这个也是一个很 booming 的行业啊。是的，对 对, 对、哦、这个很多人都德州扑克啊什么都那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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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百家乐都是在线上玩了。当然听众没有，我们没有鼓励去赌博、啊、对，我们要强调一下，我们只是在讲产业、啊、对对 对, 对，从投资的角度，对，所以如果你看那个 CZR 的它的股票的线图的话，你会看代号是什么 CZR、okay、你会看到它其实也是在3月20几号那时候它也是跌得非常恐怖，它跌到剩下7块钱左右。对，那我们买的时候呢其实已经是四月份了，买的一点都不早。哦，那其实我买的价格大概是20块左右。是，那它现在的价格其实已经70几了嘛，已经超过它在疫情前的价格了。对，它已经创新高了，已经创新高了、Caesars Entertainment 哈，对对对，它是年初的时候大概70块嘛，是跌到剩6块钱啊，是是是 是这个比游人股还惨。对，现在、已经超过年初的价位了。对，但而且因为它的营运的这些合并的重效、还有这些、因为呢合法化以后产生的这些新业务呢的威力呢，其实都也还没有完全释放出来。 OK， 所以它是股价是创历史新高哦。对，已经创历史新高了，是、哦、所以这个美国这些赌场股也是真的会涨，也很厉害、哦、那您讲那个300%是看好就是这一档吗？对，这个股票我现在已经获利大概250%。 OK， 所以你还会继续抱它？对，目标就是300%左右。好，那 我想请教张经理，你怎么看明年的美股的这个整体的趋势方向？我觉得其实大家如果看华尔街每一个、投资银行的预测的话，你就会发现到说其实大家都是看好的。对，但是我可能有一个特别的看法，我觉得说呢明年美国应该可能有一个利空出尽的时候。怎么说？因为现在呢大家其实是在看这个疫情，是疫情是很严重的时候的话，大家认为说呢整个的情况是会好转、所以大家的心态呢往未来的时间点看的话呢都还是乐观的。是，可是等到我个人觉得说如果、疫情呢随着这些疫苗的接种已经顺利执行的时候的话呢，那困难的经济复苏工作才要开始。OK， 那时候的话呢，我觉得美国在二三四月的时候的话，反而是要往下跌。好，非常谢谢张先，谢谢大家收看，拜拜。